形格子哈，它叫预览窗格。好，我把它打开，我就会看到，新闻稿里面呢，这份新闻稿里面到底的内容是什么？我甚至可以做一个拖拉的动作。原来这是微软亚太要进高峰会，台湾88水灾数位升级方案，我们在国际论坛首度发表的一个新闻稿。所以你不用打开档案，你不用打开档案，包含了什么？包含我下面一份议程表。OK， 这看起来像是像 email， 像 email 所以相关的东西呢，我只要用预览的方式，我就会看到。那再代表一件事让大家找的时候更清楚，开的时候不要浪费时间。真的要你要的东西再打开就好了。我想这个非常重要因为它时间非常的宝贵也希望大家可以在使用电脑的时候，特别是 Win7 的时候，可以帮到大家好，那第三个就是这个加密的部分。那大家很多人会问说，奇怪，我就自己用一台为什么要加密其实现在随身装置很多，我相信呢，随身碟，随身碟在大家的手上应该有好多只，有1只以上随身碟的朋友举手一下，我看一下，大概80%以上，80%以上。你个人拥有3只以上随身碟的举手，我看一下，哇，依然有大概快要一半，快要一半，所以有随身碟丢掉经验的朋友举手，我看一下，应该有吧？有那么少吗 ？OK， 好，我个人丢掉蛮多的，那我不知道大家丢掉的时候有没有一个想法，就是说，文件可以再创造，对不对？但是有些机密文件，有些我不想跟别人分享文件，或者我比较私密的照片、影片，我想留好，但是他不小心丢掉了。透过加密的功能我想可以带一个示范，就是说，我们希望做一个完全的控管。如果你是这个资料的主人，一旦你的资料这个随身碟丢掉了，也不用担心，不用提心吊胆。那大家很多人都会花钱去买这个安全防护软体，但是大家有没有想过如果从源头做，从这个水龙头源头做，作业系统就是水龙头嘛源头做，我们可以做的最好、最完整。我们不用花很多钱再去买第三方的软体，不需要了所以这个功能呢叫做这个 BitLocker，BitLocker，Bit 就是这个电脑位元的意思 ，Locker 就是那个锁柜，把它锁起来叫 BitLocker。那有 BitLocker 就有 BitLocker To Go，To Go 就是像这种随身装置，随身装置可以做完整的加密。怎么说我现在示范给大家看我把它插到我的电脑里面去。